今天下小雨儿，待着没事烙饼。刚才上碱场又买了一堆菜，好热闹，这家伙片片的。看，这叫什么饼？印度飞饼，葱花饼呗。飞不起来的饼。油多不坏菜。小饼烙上，吃呗。啊，这红糖饼，哎呦我老闭了，发面了。这是葱花饼。哎呦我，宫保鸡丁运作版。麻婆豆腐，老正宗。